太上说法时，金钟响玉音，百岁长久地，群魔覆乾陵，天花散华于华谷镇明城，诸天善载，金童无妖情，燕青八霞光，照以归一心，朝花大花高，意似五云深，急急如律令啊。今天我要讲一个主题啊，您封神了吗？再谈拇指封神台的意义啊，你封神了吗？再谈拇指封神台的意义啊，我是昆仑洪师啊。最近啊，有一个师兄啊，他在网络上留言啊，他留言只是几个字，他说你封神了吗？啊，意思是说哈，昆仑洪师啊，你已经那个封作神了吗？是吧？啊，已经是神明了吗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啊，让我事实上他啊，以前也讲过哈。不经意了哈，但是我必须要好好的来谈，封神台哈，封神台的这件事情哈，好好的谈哈，现代人的，用很直的方式哈，来想这些事情哈，那就是有一些误解嘛哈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。昆仑洪师，我必须要把它讲清楚哈。所谓封神台哈，应该是从封神榜、封神榜哈，陆西星的封神榜哈，六星星的封神榜哈，来谈起哈，《封神演义》的哈，《封神榜》《封神演义》，这个是600年前哈，明朝的。明末的一个陆西星哈啊啊，明朝的一个陆西星哈，六星星哈，写的一本书叫做《封神榜》，也是《封神演义》啊哈，是叙述这个纣王哈啊跟这个姜子牙啊，姜子牙文王伐纣哈，春秋战国的事情嘛是吧？姜子牙哈帮助文王哈，还有众多的士兵哈，想要哈打倒那个纣王哈，这个不好的君王哈，在战争的当中哈，哇，损伤很多哈，然后。又知道了哈，纣王的旁边有一个妃子哈，有一个妃子叫做谭吉，谭吉的哈，谭吉哈，这个谭吉啊，他是妖精变的啊，狐狸精变的哈，用了很多的那个很多的那个邪术啊。哇，使这个军队哈，那个老虎啦哈，狮子啦哈，一大堆的，那个都变成了那个他们的军队哈，就是把动物变成军队了哈。哇，那个力量非常强，那力量非常强啊，这个姜子牙哈。不得已哈，就要祭天哈，要拜天哈。那祭天干嘛？祭天封神哈。所以在封神榜里面哈，姜子牙哈，册封哈，啊，那个召请上天哈，册封365个神兵神将哈。这个封神呢，就封神嘛，是吧？封神了以后哈，
哇，这个士兵哈、哦、会飞了哈、啊，这个士兵哈、哦、能力强大了哈、啊，这个士兵哈、哦、变得哈、哦、十八般武艺都会了哈、啊，哇，就变成才能够打败这个纣王哈、啊、贪吉哈、啊、贪帝。所变的那一个动物哈、哦，那一个动物灵的那一些妖精哈、哦，啊、哦，才能够打败哈、哦，所以说就变成，他的书哈、哦，陆西星的书就写作《封神榜》《红星榜》哈、哦，就在谈这些事情哈、哦，那《红星榜》。就变成这600年以来哇最出名的有一点神的味道哈、啊、然后又那个能力超强哈、啊、甚至于我们台湾哈、啊、也有西极侠西极城哈 啊还有东极城哈、啊、西极侠东极侠哈那在标榜什么标榜封神台嘛是吧啊，在标榜封神台嘛，哈，啊，在标榜封神演义嘛，哈，啊，这个故事哈、啊、是从那个武王伐纣哈，啊，是从那个姜子牙哈、啊、的封神榜开始演化而成哈、啊，演化而成哈、啊。所以说这叫做哈玉器封神台啊，玉器封神台哈，在台湾哈有一个地方哈，古关大道演啊，古关大道演玉器封神台啊，我们哈昆仑山的哈啊，昆仑山的封神台是母祭啊，母子封神台，母子封神台跟玉器封神台跟那个封神演义有一点不一样哈，因为它是播祭哈，是母娘降下的指令哈，要希望哈来到哈昆仑山封神台的众多师兄师姐哈啊，要帮他们哈唤醒天命啊，唤醒天命哈，帮他们唤醒天命，还帮他们呢封神。啊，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呢？因为哈、啊，五浊恶世，五毒恶世啊，现在的世界哈 啊全部都是利益熏心的社会了哈、啊，丧失了灵心哈、啊，丧失了灵的社会了哈、啊，一切都用利益看齐。所以说母娘哈、啊、母子封神台，在母子封神台哈 啊唤醒迷津呢啊，唤醒迷津呢啊啊，复古收演哈、啊、那要复古收演之前哪有那么容易呢哈、啊、就要哈、啊、我们师兄师姐哈、啊、有待天命哈、啊、来到昆仑山哈 啊唤醒你的天命啊，唤醒你的天命，那不止唤醒你的天命呢，还要封神哈，那所谓的封神，应该就是说，本来天命的时候啊，在礼节世以前哈，在好几世代以前哈，我们的师兄师姐都在天上已经做神了嘛，是吧？啊，是道驾慈航哈，领受天命哈，来这个五浊恶世，来这一个娑婆世界哈，来行使任务的哈。这个行使任务哈，就是母娘助祭啊，母娘助祭哈，行使天命啊，爱行使天命，就是爱来这个啊啊啊封神台啊，封神啊。当你唤醒你的天命了以后啊，当你知道你的天命了以后哈、啊，知道你的灵眼以后，那。还有一个步骤就是封神了、啊、是不是啊，那就是封神台嘛啊，我们在这里啊各种啊那个使自己啊
灵能提升啊，封神台是自己灵能提升。那不只是这样子，我们还帮助哈啊众生哈啊，帮助四生六道哈啊能够提升啊啊能够向上，灵能向上啊。所以说我们封神台做了很多很多的法事啊、法会啊啊，为了我们自己啊，消除我们的冤亲债主。啊，解冤解结，然后我们的灵能好就提升，我们的修行好就提升，然后就晋升了啊。那晋升必须要封神嘛，是吧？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事情哈。所以有师兄这么样的说，你封神了嘛哈？那事实上哈，我想我们必须要不能用很普通的意识去。用普通的人的意思是去认为说，你是人啊，怎么会变成神呢？不是这样子的哈。那本身我们累劫世，我们就有天命了，我们就是天神了哈。所以说我们要封神哈，要唤醒哈，唤醒那个母娘给我们的那个天命，那个旨意哈。这个就是封神，好不好？今天讲到这里啊。感恩，谢谢大家，感恩啊。母娘听过先神通，龙子奉你归回朝，功名红颜诸天师，世世情缘一代情，三千六代诸贤修，昆仑山中要持功，母娘一直传话音，龙子奉你修言归，真的接引金仙烟，天理地道常献祭，化在人世间中内，莫尽人间俗世情，宦官自己心中说，哪来菩提波罗蜜。